全台都热爆了，苗栗县户外更是高温难耐。为了防中暑热伤害，仁安基金会苗栗平安站启动了避暑机制。周一到周五呢，除了提供爱心餐食之外，还会加发饮料、冰水，要帮助街友寒湿消暑。而爱心物资哦，还需要社会大众一同来捐助。接近用餐时刻，在外游荡的街友寒湿早已饥肠辘辘，领取到爱心餐点，暖心又暖胃。但天气高温令人难耐，仁安基金会苗栗平安站考量方便使用，不仅特别准备咸粥甜品，还贴心附上冰水消暑解渴。因为最近就是高温炎热，那我们仁安基金会就是苗栗平安站这边就是有准备一些就是避暑的物资，例如像那个凉感巾，那还有矿泉水。那像前几天有发那个绿茶跟红茶，对，那之后会安排就是可能发放一些仙草冰之类，就是让街友他们可以高温多喝水，避免中暑、热衰竭等寒湿发生。仁安平安站也为每一位街友送上凉感巾，这些物资来自于社会大众的善心关怀。因为像他们在外面在生活，但是就是因为外面的遮蔽物比较少，那就是也最近天气也比较炎热，对，那就是希望他们可以就是不要中暑。之后我们会开始办理中秋节，就是我们会准备就是健康包，对，那就是帮他们办理就是中秋节活动，对，那就是希望在这边就是站长这边希望各位就是踊跃的参与这次活动。平日的每周一到周五，午餐、晚餐以及夏季避暑物品，平安站还要为今年中秋物资发筹，需要民众共同发挥爱心。